这么大的一台空压机，感觉我是从山中走出来的一样。这台250个千瓦的双级螺杆式空压机，历经20多天，今天完工了。我们配置的是上下双级大主机，风扇采用的是6个连排风扇，这样子散热效果会更好。电机采用江天电机，性能更稳定，有名。